当当领结，贤弟请了，大哥请了，有命运来，生活你我兄弟两人呢。在当家上一代，什么人不是命？那是相当的苦业啦，嘿。哎呦阿兄，你若无讲到好业人，我无生气；你若讲好业人，我就气阿娘啦。为什么？你得气阿母啊？踮着本庄的所在，请你好业着，不但安尼生，卖无人才，英雄无用武之地，竟然叫咱做农夫。咱无咱的抛光嘛？原来你为这伫咧生气啊？当然嘛生气，生气你想看卖啊哩？爹娘这么少疼咱，是咱下巴老爸就无咯。若我一手真心伫咧栽培，咱这么少大汉，话讲实咧倒转来，虽然咧是相当的苦业人，咱的田园是这么正些。婆婆若要请人，老母嘛会担心啊。当然嘛会烦恼，由咱兄弟家己做，安尼比较较安全呐、啊。